这是一个城里的设计师回乡村创业做木工养娃的故事。他从冬天制作一张木工桌开始。我原本的工作和生活就像是一个铁轨上的火车，他会知道自己的终点在哪儿，而我的选择更像是大海中行驶了一艘船，未来充满了未知。那是2023年的冬天，孩子还很小，很多时候只有我一个人在木工房干活，什么都没稳定，事情一大堆，但没有木工桌，后面的事儿一件都开展不了。我知道，这张桌子不只是个工具，它是我之后所有的家具、所有想法的起点。所以，哪怕下雪，哪怕很冷，我也想把它先做出来。我先从需求开始设计，之后确定好尺寸和用料。我主要用的是新西兰松，还有一些樟子松的老木料，全榫卯结构。我的木工桌尺寸高是0.87米，长度是1.8米乘上0.78米。木工桌的宽度依据门宽设计，因为我们家的门宽是0.8米，我的设计刚好少2厘米，这样可以很方便的进出。操作面的高度一般就是身高的1/2加2到5厘米即可。一般家用家具不会太大，床最长的木料也就是2米左右，所以我的木工桌长度在1.8米。所以大家设计的时候可以想象一下将来自己使用的场景。比较扎实的木料和合理的结构决定了这张木工桌是否结实。我的木工桌腿截面是100毫米乘50毫米，还有就是桌子的稳定性。刚开始我设计的木工桌就和视频中的一样，腿是往回收一些的，这样做局部就会用到更大的料，不够简洁。收缩距离后的桌腿可能还会存在一些不稳定的后果，所以我决定把它改进成现在这个样子。再就是桌腿上面双出头的榫头插接到桌面的大边上，大边和下面的横撑相当于形成了一个比较稳固的框子，所以这样设计也是比较结实的。桌面要有一个木工桌夹，底下设计了一个放东西的置物架。桌子侧面还有一个可以移动的，方便抱长料的辅助工具。桌腿下面安了4个轮子，方便移动。这张木工桌还有一个最大的特色，就是可拆卸，方便运输。制作的第一步是把原木按照自己需要的尺寸曝方画线，然后是制作桌腿框架。我们采用了简单的止损结构，用楔子楔住，然后再施用木工胶。这个桌腿的框架上下都有2个横撑，这样可以让桌腿比较稳定。桌腿的上部与桌子交接的地方，一个腿上出2个榫头，这样插接起来会比较结实。下面就是重要的桌面了，桌面也采用榫卯结构，同样是双出头的止损。让松木形成一个框子，中间要有2个横撑，以支撑这个大桌面。桌面我们用的是20毫米厚的多层板，这样做比较省事儿省料。现在好多木工桌用的是很厚重的料来当桌面，虽然扎实，但是太重。但是我这样做木工桌也有个缺点，就是当桌面敲木头的时候声音比较大，不过偶尔也可以当鼓来用。为了让桌子更具稳定性，桌面的长边方向增加了2个可拆卸的长横撑。这个长横撑组装的时候不需要上胶，只需要拿楔子楔住就可以，方便拆装。还有在这个横撑上要做一个可以滑动的辅助工具，这样就可以根据爆切木料的大小来调节距离了。木工桌夹是这个桌子的灵魂，平时锯切和爆料就都靠它了。这张木工桌存在的问题，其实还可以设计一个存放工具的地方，这样当你在桌面上制作家具的时候，家具其实可以随意在桌面上移动，也不至于碰到地上，还是比较方便的。
好，这就是我做这张木工桌的全部，希望对你有所帮助。制作的过程难免会犯错，但关键是要学会总结，尤其是从自己的经验中总结。那么就用彼得·科恩《木工基础》一书中给我最深刻的一句话来作为结尾吧。你所能够遇到最有价值的老师是你自己。要想掌握木工技艺，练习始终是最重要的。一句话，不管是从失误中学习，还是在成功中学习，都离不开从你的双手里学习。